大家好，我是胡福奇社，欢迎你再次收看我的玩具开箱时间。今天是2024年的3月8号，今天呢，网络上新闻大肆的在播放一个令人哀悼的消息。我们从小看到大的一部伟大的作品《七龙珠》的作者鸟山明先生呢，在3月1号的时候已经往生了。那今天是新闻发布，那么已经过了7天了啊。那我其实我今天的话呢，本来要录制我的变形金刚开讲时间的1800集的，但是看到这个新闻之后呢，实在是非常的舍不得，因为鸟山明先生今年才68岁，以现代人来说，而且是以长寿著称的日本人来说，68岁就走，真的是蛮。OK，可能是真的是早了点了啊。我们虽然说预计可能会有这么一天来临，但是毕竟来得太快了。我记得可能10年有了吧。这个《蜡笔小新》的作者旧井宜人往生的时候呢，已经是给我们很大一波冲击。其实当时我也暗暗想过，下次哪一个漫画家往走的时候呢，我会很震撼，应该就是鸟山明吧。没想到这么一天已经来到了啊。那我想呢，我就做了一下关于这个七龙珠的一些产品。那我手上的话呢，刚好有这一款，它是弗利萨大王的第三形态。那我已经买了很久了，但是呢，我就因为变形金刚的开箱比较做的比较多，然后我工作也比较忙啊，所以就一直没有把它给打开。我甚至到今天我才把它打开，甚至我还没有亲手去把玩过这个玩具。那我只是稍微把它拿出来看一下啊，那我想吧，就利用这一集呢，来把它给拍了啊。那么节目的最后的话呢，我会再录一段一个 vlog，聊一下一些关于其他的啊，就是可能到时候我视角会切换一下。那这是弗利萨大王的第三形态，在漫画里头它出现的篇幅呢是非常的少的。那原因有两种说法了，可能我就是并存吧。第一个是鸟山明觉得他不是很好画啊，我们都知道，鸟山明大师呢是非常有性格的一个漫画家啊。他直接说为什么赛鲁，他不喜欢，就是说因为斑点很多不好画啊。为什么他的人物很多是光头呢？因为不用画头发。为什么赛亚人？超赛亚人是金头发呢？因为不用给头发上颜色啊。这些呢都是他，就是在访谈的时候都亲自说过的了啊。那另外一种说法是，他的造型过分接近于当时的异形电影里头的那个 alien，所以说好像是有一点，不知道是不是人家会有什么侵权之类的啊。Anyway，那个都是往事啊，都是埋藏在心中的往事。那么弗利萨大王的话呢，是纳美克星球的一个 BOSS，而且纳美克星的话呢，的篇章应该是目前很多原著龙珠迷你公认为是最精彩的篇章啊，或许没有之一。那么我们先看一下它的配件好了，有两张的替换脸，一张，两张。然后手指的话呢，有这个爪形、摊开手，然后指头1、1、2、3三种，还有一个特效键。之外的话呢，有一个这个应该是替换的脑袋吧，还有这个是两手抱胸的造型，以及有一颗是 A24A 是一个七星球啊，后面还有两根脚什么的。这个的话呢，到时候再做一个拼凑。那我先说一下啊，我并没有购买那个其他的几个形态，我就只有买这个，因为我觉得它的造型呢就是最特别的，最特别的。来看到玩具的本体了啊，刚才我口误了，这个明明是六星龙珠，为什么我讲七星龙珠呢？它的大小比例的话呢，放在大王的旁边大概是这个样子，应该是纳美克星的龙珠的尺寸了啊。那因为我没有其他几个弗利萨大王的玩具，那以比例来说呢，这款绝对是做的比较小的了啊。那我们一个一个来看它的特效键。首先呢，这个是死亡光束啊，那它可以安插在指尖这个部分呢，轻轻的插下去就可以了。那手指的话呢，两个都可以安插，你也可以安插在这边。不过它特效键的话呢，只有一个。那它的这个手指的替换也是比较简单的啊，只需要转一下就可以轻松的把它给弄下来。而它的这个关节的话呢，我觉得吧啊，也比以前的一些SHF 的这个球关，我感觉吧要再更加的大一点点。
我们做一个简单的替换啊，把它给安插上去。那换成是一个掌形的一个状态。这个掌形的话呢，也是发波啊，发出这个气功的一个感觉啊。讲到这个气功啊，龟派气功啊，这一种波动拳式的这种必杀技啊，也是七龙珠一个非常重大的，算是一个拓一个发展吧啊。以往的一些这个少年漫画之类的啊，是没有像发波的这种画法的。之后的话呢，就变成了是许多少年漫画里头都会出现的必杀技啊。当然我看过的动画这几年，动漫画这几年是越看越少，所以龙珠影响我是比较深远的。那几个手部的替换件的话呢，也就给各位看过它的一个效果了啊。最后的话呢，我还是把它换回是这个，我觉得吧，应该是这个鹰爪的这个感觉。这个手的话，我是觉得这个可能比较适合它，啊，就是有一个魔王的一个样子。那战斗力应该是200万以上。它的背后的这两个尖刺是要另外再装上去的。尾巴，哈，并不是少了一截，而是它在这个第二形态的时候呢，就被这个库里林用气元斩呢给割掉了一部分。它的尾巴我觉得比较可惜啦，你要转到顺的话呢，就是你自己要去做一个简单的调整，而它的尾巴呢也可以充当是一个支架，你这样子，这个人物的站立呢就没有任何的问题了。那我们来看一下它还有一个替换的一个头，它这个头雕这两个头的话呢，差别的话呢是在这个颧骨这个地方，你们可以对比一下，眉头感觉好像感情很好的两兄弟啊。这个眉头的那个眉间的那个颧骨的一个形状不太一样，那这个是一个大笑狂笑的脸，而这个的话只是正常说话的脸孔，它还有一张是笑的这个脸。那我们呢示范也给各位看一下好了，这个脸拔下来之后，你会发现它的这个地方有一个细的，一个粗的，这两个脸的话呢是粗跟细是一起的，也就是说呢，这两张脸就是表情比较夸张的这两张脸，一定是只能装在这一颗头，配合它的这个颧骨的形状。而另外这一款的话呢，它的粗细的话呢，跟另外一组是相反，各位知道一下就行了啊。那另外的话呢，最后一个替换的部件的话，就是这个两手抱胸的部件啊。各位看照片就知道了，把这个二头肌拔掉就行。那我们来看一下它的可动，其实它的头部呢是可以左右看，它的根部有一个球冠，但是很紧。非常的紧，那由于造型限制的关系呢，你能够转动的幅度呢是有一些局限性的。脖子本身的话呢，脖子本身有一个前后、左右，还有一个可以动的一点点的幅度。肩胛也可以张开。那么在这个肩胛我印象很深刻，在第二形态变成第三形态的时候啊，有一个这个肩胛张开的一个特写。然后呢，这个。腋不对，应该是横膈膜这个位置有一个可动关节。手的话呢，前后啊有一个这个地方多出来的一块部件，还不错啊。这个还有一点肌肉的纹理，但过头就是一个会露出破绽。不然的话，这样子真的是还是挺好的。手臂360度的转动也是没有问题，但是你要躲一下肩部的一个装甲。手肘的话呢，有一个超过于几乎是完全可以180度吧。然后这里也有一个很漂亮的过渡，做得非常的饱满啊。那腰身当然是可以转动的了啊，脚前后侧踢、膝盖、脚踝啊都是有可动的。不过脚趾头没有任何的可动，比较可惜。脚底板做的就很平，但是这款玩具的站立性我是觉得还好啊，没有什么很大的问题，因为它的一个尾巴啊完全可以充当一个支架。那头的话呢，因为造型比较特殊了啊。所以这款玩具正常情况下呢，我觉得，它应该是一个就是稍微有一点这样子。其实这个就是很真的是很像异形的一个站立的一个 pose 了啊。所以说这个形态的话呢，够怪啊。因此的话，我也只有入了这一款弗利扎大王了啊。那就利用今天的话呢，这个看到了这个鸟山明老师往生的这个消息，啊，确实是一时之间真的是情绪比较稍微涌上来啊。那就，那节目的最后的话呢，我稍微就缅怀一下我们这位伟大的，应该是说全宇宙可能是最伟大的漫画家啊。我想
以我的年代来说，因为我没有经历过手冢治虫大师的那个年代，所以对我来说，鸟山明的这个往生他的离去呢，真的是代表我的一个童年或者是我一个少年时代的结束啊。嗯，必须说，有时候看着我们童年或是少年时代的名人呐、偶像啊，他们的离去呢，有时候啊，也是在透露一种信息，就是我们也跟着老了啦啊。有时候看着他们走啊，就觉得自己的人生啊，又已经是到了更不能回头的一个阶段。那这是一本鸟山明老师的画册，其实这个画册的话呢，应该是一个再版的，因为这是我最近买的啊。然后，其实这本的话，我如果我没有记错，它因为我翻了一下它里面的内容的话呢，跟我国中时期，也是距今超过30年以前的这个内容的话呢，几乎都是一样的啊，尤其这张插图啊，还有一些。最后的话有一些真的你可能看了会有点心酸，就是鸟山明大师的一些照片。所以这本书的话呢，就我在重新翻阅它的时候呢，是跨越了两个回忆，一个是我国中时期就是买这本书的时候，当时是一个日文版的，然后这个应该是台湾的出版社重新东立出版社给它做个再版的，那这个也让我回忆起我去买这本书的时候。当天书局里头的一些状况，那就 anyway 就是今天的话就是，哎，我说了，我本来我今天是打算更新我的1900集的《变形金刚》分享时间的啊，但是这个消息的话呢，让我稍微变更了一下我的计划，那就谢谢各位这一集的收看。那这一位，创造了全宇宙都讲日文的漫画家，鸟山明老师呢，真的今天是3月8号，其实已经，如果以我们的习惯，这已经是头七的时间了啊。那在这边的话，容我向你致敬啊！你给了我一个非常非常快乐的童年啊，谢谢你。那今天就给各位分享到这边，非常谢谢各位的收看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